前的战争，志明用出差理由替我暗卡，啊，我伫个公司占一个亏，做啥物代志拢无做，我嘛惊个江宏杰佮蔡韵如会利用这点为难你兄弟啊，所以就来办离职啊。来，想好吧，我要回绿地吼，人事室吼办理吼离职手续啦。高难度，甲大楼所有监视系统拢关掉，连导航电梯、供电系统嘛关掉。月如，电梯内面是啥？是安怎你要对付伊？你免管啦，应该死的人，我当然嘛爱对付。志文，你是不是有啥物心事，想要讲唔敢讲啊？你开始真了解我，我老实甲你讲啦。其实咧，是因为我顶下拄到酷酷的时阵，伊问我一个问题。你要笑到什么时阵啊？你拄只那多些物件，即马给我点火，安那？不要大家做好事哦！我甘愿用我的命甲吴佳文，我嘛无可能再让伊来诱拐你。笑啊你！佳文，其实我真正是天。哪里请安呐？我人在那边啊，叫我啊！嘉文，嘉文，你明仔出代志啊！我靠，重要代志还没跟你讲的呢。嘉文，有一个让我当心的人，就是你。